嘿，我的小伙伴，我们很容易仅仅因为一个人的实际年龄就认为他成熟，但是如果我们告诉大家，成熟作为一种精神和心理状态，与身体年龄几乎没有关系，而更多的与我们如何学习和适应有关呢？这支影片就来说说7个说明一个人成熟的迹象，即使自己不这么认为。1. 对事不对人。大致论道，中致论事，小致论人，这是前美国第一夫人安娜·埃莉诺·罗斯福的名言。这个概念意味着一个人已经不会再以有趣的八卦茶作为主要谈资，这样的人会注意到能够激发自己兴趣、激发自己创造力的东西，并不是什么人的最新丑闻，会发现更愿意讨论，也许是关于这种谈话如何或为什么如此受欢迎的想法，或者甚至是为什么这样做会失去兴趣。讨论的是大局，不过不要误解我们的意思。说别人的好话仍然是一件好事。2. 就像爱任何一个其他人一样，也爱着自己。好吧，我们并不是鼓励自夸自大，我们指的是自我接纳和自我肯定。我们确信这一点，在我们大家都认为成熟的人身上，始终都能注意到的一点是，他们知道自己是谁，对别人的看法感兴趣是很正常的，关心别人也总是一个强大的优势。然而，那些成熟的人并不需要外界的认可来了解他们自己，值得得到基本的尊重、爱和同情。成熟的人明白这是事实，他们自己的价值是由他们自己来定义的，他们不是任何人的提线木偶。3. 可以对自己的事情全权负责。在天平的一端，我们会看到一个从不犯错的人，每件事都把锅甩给别人，然而这并没什么卵用。此外，另一方面还有一个总是勇于承担别人的任务和担忧，还会常常被责备的人。随着对自己更加了解，成熟会成为能够评估和承认自己的错误，但也能够区分和设置界限的能力。当有些指责被无端甩到自己身上时，不要想以一己之力承担整个世界。从本质上讲，要能够分辨出什么是自己的问题，什么不是自己可以控制的。4. 明白不是每件事都需要自己的意见。信不信由你，并不是每个帖子、推文或故事都需要回复，或者他们都需要有人发现错误或纠正错误。如果真的想发表自己的观点，尽管说出来，也许同时也问问自己，为什么呢？当开始问自己问题时，成熟就开始发挥作用。评论之前，问问自己，我这样做是为了满足自己吗？还是这是一个出于必要而需要回应的问题？好消息是，成熟意味着一个人可以放松下来，并不是所有事情都需要拍手叫好、大声疾呼或回应。5. 知道如何给予，也知道如何接受。我们知道给予是件好事，当然，捐款、赞助和 Kickstarter 募捐活动的要求也足以说明这一点。但如何接受东西呢？我们中的许多人从小就被警告不要自负或傲慢，这在某些情况下导致了一种尴尬的习惯，即不接受赞美或礼物，而说一些我不配之类的话。可以这样想，给予的时候，无论是赞美还是实际的礼物，快乐在于对方欣然接受。如果他们开始支支吾吾的说他们不配或感到内疚，那么给予行为的意义就会大打折扣。成熟的心智明白，带着优雅、快乐和感激接受某样东西，这本身就是给赠予者的一份礼物。6. 会让自己头脑中那个坚持认为事情总是有什么不对劲的声音平静下来。了解自己，表现的成熟，并不是意味着完全没有不安全感，而是意味着可以控制住它们。我们中的许多人心中都有那种微小的声音，而有些人心底里的声音就不是那么微小的了，还可能会不断夸大其词，这是把人推向过度工作和倦怠的声音，因为另一个声音模糊不清的。这个声音会坚称教授的赞美只是他们工作的一种表现，没有任何意义，仍然有可能失败。成熟是深呼吸，抓住自己的肩膀，看着自己的眼睛说，真的吗？这里发生的一切都是真的吗？想想看，成熟的自己会
会在精神上停下来批判性思维，然后利用证据采取最好的行动。他们不会让内心的批判把自己推向穷途末路，相信自己，你就能应付，你已经准备好了，你可以做到的。7. 能控制自己的情绪，而不是被情绪控制。当一个人让自己的情绪控制自己时，受伤、后悔的情绪就会爆发，在极端情况下，冲动的激情还可能会导致灾难性的犯罪发生。当这些情绪被压抑的看起来很强大时，你的压力就会增加。虽然无法像戴克杜盘的恒温器一样控制自己的情绪，但我们可以管理情绪。成熟的标志之一就是，当一个人不受情绪冲动的影响时，可以学会识别它们，与它们共处，并接受它们。当一个人变得成熟了的时候，就能够以一种建设性的方式，而不是一种破坏性的方式来引导自己的情绪。所以，年龄并不是衡量成熟的标准，成熟是一种对情况做出适当反应、处理和推理的能力。我们经常提到年龄，因为我们大多数人都需要时间来学习如何做所有这些事情。别担心，我们都会偶尔犯错，表现得很幼稚，人无完人。成熟让我们承认失误，并从中吸取教训，这是成长，我们从未停止成长。大家对这几点有什么看法？有没有意识到这些行为对自己来说越来越真实？欢迎大家的留言和讨论以及点赞，我们都会欣然接受。感谢收看，下支影片不见不散。